梦为首空有戏，空有戏。本来特离苦海，偷得两人相依，偏有多情野花女，劝解外门子弟，劝解外门子弟。这首诗名为《西江月》，是个风尘才子一生一世抛不下，功名后世，到头来不知生生意义何在。恰有一位我门子弟，名叫郑元虎，此人原也实在欢畅，立志可比。谁料进京官考途中，修名籍李亚仙。按说风流正上淡风流，风流过后过西东，偏偏这对落水鸳鸯鸟，定要结成百年并蒂花。于是郑元和用银千金流落街头，李亚仙始作既生，死心跟随。两人租了一个小院，过起夫妻生活，不是蛮好吗？嘿，麻烦来了。本该工作上进的郑元和，却要游戏人生；本该游戏人生的李亚仙，却要苦劝郑元和工作上进。真是神云女儿痴，我云女儿迷。须知功名后，两情别分离。张伟大爷交代分明，是此情况正戏。
落子正下切，他那里挑灯却呀过呀过的年莲花，那个莲花落，莲呀嘛莲花落。妻儿为人可上场的曲儿，你怎么就爱唱他呢？哎，娘子，想我虽是外门之弟，可也着人为妻儿，为人可杀，煞非要得这一技之长吗？哎，恐怕早就冻死了，饿死了呢。哎，今日不必当初，你我已经有了安定之所，谁给苏龙醒来发分公诉？来吧，相公，快把这妻儿衣裳脱了吧！哎，娘子，你呀不要劝我的那老实之书，我不爱的。相公，你呀不要再唱这些老日子莲花落，我不爱听。我偏要他，我偏你懂，唱，你懂。娘子生气了，娘子笑一笑，笑一笑嘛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我不唱了，我多说。娘子笑了，今日我有和尚真的生气，莫是把相公生面生死，虚抛光阴，这才好心好意劝你。
娘子，我们就该睡觉了吧？相公，万事都有儿说，再睡吧。哎呀，睡吧，都睡吧。既然娘子不想睡，那我们就到外面走走。外面走走。娘子，你来看。下萍相藏，细墨一定成一囊，莫问这多金落花锦绣年华。娘子，母弟相公呀，声声好暖儿，秋生时过平天下。声声好暖儿，大风振翅在天涯。声声好暖儿，不苦读了凌云志。声声好暖儿，莫教须把空思讲。自己的娃要什么啊？生人之言，句句之理，我能说出什么高明的道理？不，你要说少年夫妻闹成天齐情的以后，这最相宜长期临风望月，临终应绝夫死。这才是娘子要说的话呢。不，这是要当我相公功名先生的。什么功名，什么前程，相
相我曾愿我仅仅不管考，逍遥烟花时，不就是因为喜欢你，喜欢和你在一起吗？如今你我终于有了一个家，这不就是我的功名前程吗？你呀，不要与我说那些大道理，我比你懂。我知道，你比我懂。可是我如今成了你的妻子，就应该要为妇道，规劝上夫，然后怕你不过功名扬眉吐气，这是我的本分，我的子理呀！你快读书吧。我都有为要书，可你呀喂！天都在一起，我有什么很不义？呀！其算是次，你的快娘子，美呀！烈日无用寒朝露，微波两点空气素。曾与落叶天线毛，倾国倾城生华图。书中哪有也是女儿，怎见你要么欢迎金沙路，有着伴牵手家人相陪伴，一日金钱还多得什么老日子数好了，晚也晚了，困也困了，晚不快点读书去。却都以为说最晚最快。相公啊，来了！关关雎鸠，采荷之舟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相公，你怎么总是到哪里去？只愿缘是前世报应若无，与本是缘法来，报应若无。
为你生的这双眼睛，如此娇美，如此迷人，叫我还是我都得进这冷冰冰的书吗？你不好好读书，却怪我失了这双眼睛，当然就是嘛。娘子，还记得我们初次相会吗？你在楼上，你那泪波轻轻一扫，我在楼下，我的马背似水坠落。自那以后，我就迷上了你这双眼睛。要知道，你这一双玉模样，好比两个金子，把我的外云儿都飞得去了。就是，我只要生着娘子，困着娘子，我就什么都不要，什么都不要了。你说的这些都是真话，是真话了。只要有娘子的美貌在，你就休想要我用功读书。劝他读书读不进，看把眼睛望眼睛啊，难道分心见我不计可施？顽皮模样笑盈盈，这杀人你看他有心无虚无自己，杀人你看他哪像一个公书生。我要他送子恩进去功名。相公。娘子，你的眼睛美吗？美有了娘子的眼睛，已经不能好好读书了，是吗？是啊，娘子的眼睛不再美了，你才可以安心读书了，对吗？对啊。你这是做什么？题目全讲。
娘子啊，你盼我情于路上红土中，怎知道无杀红包我不怜，你这子男儿出路才是途啊，与正子今日官场不同源，是有儿陪伴为所卷，因与你风尘已算卷。我爱你家家无怨命啊，我爱你粒粒过生田，我爱你清澈明媚爽，我爱你月水落冰烟啊！为愿与你长相伴，快乐一天是一天。如今你狠心天生一双眼，美梦不再临场一怀，散了梦，团了缘，今春之间我心间，娘子娘子你不该把身藏。双目为见血川川，太阳照回难难难啊，难难难啊！相公，我只要你答应我，从此不再迷恋生死，不再团圆，安心读书，奋发向上，失去不过功名，便是不忘了我，不忘了我一双美模样。为什么？不要问我为什么？你是一个读书人，读书人就应当读书，应当做官，应当读书，应当做官，应当读书，应当做官，去读书，去读书，去读书。我都成了辛苦长的，我都成了大马有钱，我都只愿
上有块金金在下唱着自己，宦官恐怕非人留意，不知何故古来聪明女子都欢喜得着丈夫，殊不知那丈夫真出去了，恰非并还专情于你哟。哦，一位也罢，且到后位。话说平易所生之美人，娶妻才子，可得寒窗，屡试不中。那才子不能平还，必须退婚。数年后，美人得中上元，衣锦还乡，就着夫妻又在马前相见。从里细问，都表美人得以修读进去。今番言语，就请各位宦官自己评审。在下套用冯梦龙御史名言16位的开篇曲即交引作为吸引。冯氏愿意事实，朋友结交，富贵容易，贫贱再难。这里进来表示夫妻。宦官听仔细了，终日目中垂杨柳，结交莫接亲莫耳。杨枝不耐秋风吹，情不易解万年离。君不见昨日思来两相依，今日相逢不相识。辛苦当年已经用归，平光彩大有情。
马记忆，有的与怕的去挖的，为些当年心头火，竹马街头小贤妻。启禀上元公，水到放在中央。是。禀上元公，那夫人带到，叫他行刑。是。哪里小得逞？那好，我先让你看见东西。哦，什么东西？血书啊！你尽管把它拿来！哎呀，不是的，这不是许你的书啊，是许他的书，你看仔细呀，许他的书。哦，你又休了贤妻的丈夫？哎，许了。当初许你是要跟他结伴，今日许他是要跟你相逢。只要你不知情，我便再跟随乱马配鸟，夫妻还是原配的好，你身体对，原配的好啊，原配的好。哎呀，你答应了，哎呀，我们也可以普尽送愿，这是鸳鸯梦了。
一个不知羞耻的小奸妇生。好一个破镜重圆鸳鸯模，他今朝失策话来离谱。今日里对上大庭院光中，应叫他吹开八层无敌用。你过来，你过来呀！上文公啊，哎，贤夫，哎呀，夫君，哎呀，你是在招呼我吗？我是在招呼你呀，招呼我，哎，做什么呀？你看，我上带的是我上马上春老大，骑的是大马走的是关家，喜欢吗？喜欢羡慕吗？羡慕威风吗？威风想要吗？这是一封水，水里之情造就了什么？造就了你，也造就了我，还造就什么？搞不清呀！再走，嘿，走。哎呀，我是造不清呀！这水是金，金是水，它能够造就你我的重新。送信。一盆水，明是金，早见当年我儿臣。天中地中兵，新婚夫妻情
推陈哎，去年过年结发情。是兵马生一中算，一个方面让我醉，万花居民好饮青春年少不登城。我别回来。你笑什么？你笑什么？我笑你当初的秀，我笑你今日高中，修马学的会吗？会的。啦这啥这红包这大马这官腔，你读晚下有吗？下有。这水中倒影应有情有，你去用水捞呀！你是在拿我开心吧？是，有这样的。哪来？什么？虚说啊！哦 ，no，那好，你呀，鸡飞坦荡了。实不相瞒，我离了一些。我跟他说，太阳下山之前，无所委屈，我们是万事夫妻。你看。
有请喽！为吾。妹妹乘风得意后，得意后，风起一落便是秋，把恨迎山丘。迎山丘，翘首望高楼，不见高楼相招手，相招手，这也是真功大秀，要问算心头。这首放江乱，唱古来之子，福报得意时，红光满面，牛气冲天。十以后，面日是会一蹶不振，这把人生百姓都基于官上得失。唉，可叹，可悲，可怜啊！实在后悔，到那辛苦上院姊妹人乘风得意，马年喜气。这第三位嘛，这是皇上才知司马相如黄海出江，罢官归隐。实来，那司马相如也是个为足的人，好好的一个名人才子，到知县媳妇办办江如，几十位优秀再捧，加上还有位美女作家及密室的卓文君陪伴长，真是够应付了吧？他却偏要挖空心思做官，做了官又做不好，这不有然处置又归隐了，真是世道风险终难料，断了乌纱放雨脚，心中隐痛谁知晓，非遇患难半些了。
他过私烹小戏，凑气球死于世界呀！夫人来了，快来呀！来！端的又是纸上谈兵，四周多喜。哎，谁是做多情了？我是说小气。自己说就自己结，还不算四周多情吗？不下了，不下了！郎君来饮酒吧。哎，饮酒，饮酒！郎君请啊，夫人请，请啊！请。夫人，今日可有官员来访？妇有。哦，请啊！请。那朋友你也妇有。那么前来取教的青年伢子也妇有吗？哎呀，也妇有啊！好，这位司马相士可真算是赢了。生虽赢了，心恰必必赢吧。夫人，此话怎讲？生在就位，心在就内。你呀，总怕被人忘记了。是吗？我怕被人忘记了。是啊，也罢，也生赢，心赢。这位司马相士要赢得彻底，赢得光景，我看你呀，还是来饮酒吧。饮酒吧。饮酒。郎君请啊！夫人请。
想喜欢的神王儿啊，竟然失宠了。他是种着以泪水面，十分可怜。王儿失宠，与我们何关？夫人，听下去，听下去。哦，那公公说，王儿想写一篇赋来打动皇上，再挽回皇上的心。那他就去写呀。那公公说。王儿死了为常常吃，女要夫倒是写不来的。是此时来，美生儿也有做不到的事情。哎呀，夫人，听下去，听下去。那公公说，王儿十分仰慕我家老爷的才名，愿出个大家子，就我家老爷代表买他的夫。什么？郑王儿愿出大家子，就你家老爷做到代表买他的夫是啊？喏，这是1000两黄金，一件4匹官袍，还有一万什么？就这些了，就这些了。夫人。郎君，你看你这个嘛，我看你家郎君的文章写到四此境界，也算是大大的扬名了啊！我是问你，是否愿为这黄金官宝做到代笔，出卖文章？夫人，你看你，我看你啊，不为，为什么？郎君啊，郎君从来心不傲，吃了黄金期，这样锦绣文章不美见，此相君居要观他。夫人说得好，世界
就快把东西推回去。退回去，退回去。郎君真昂气。昂气，昂气！快把东西推回去，快去！老爷，那我真去推了。推！等等！郎君，夫人，容我再想想，再想想。推就推了，还想什么？我在想，今日乃是什么日子啊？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都不是啊！既然什么日子都不是，为何皆心高涨，才愿滚滚而来？这他不是姐之兄，不是贼，是贼吧？郎君，你想那王家的事情，岂能用得旁生多言？我看你还是早些退了的好啊！倒也是，退是。又等什么？夫人，那陈王为送来的东西理当退还，可是送东西来的公公却应当早退呀。为什么？你想，皇帝皇后身边的人是最不能得罪的，万一这倒也是。好酒好菜时候，不可慢待公公。知道了，夫人。老爷，放心。文章长久不写，恐怕文思枯尽。那你就快写了。写什么？总是有关而发。有关而发。那我就写王儿要的这篇赋。你当真要为他写赋？不是为他写，是为我自己写。你自己写？夫人，那陈王儿前来说话，倒不禁勾起了我的头绪。我若不把他写讲下来，不是也很苦心吗？等等，你是讲见那陈王儿生来美妇的有的，书写自己的胸臆，是也不是啊？真是夫人，你那本身的写信我还猜不到吗？猜到了。夫人，配后之病，你家郎君要写文章了。好，奴家遵命。那陈王儿开出天价，无非要买一封情书。莫看我堂堂须眉，照样写透女儿之心。夫人，听好了。谢
儿公听。草孟夫，以地名为的不算新鲜，虽算颠出了陈王儿邻居的长门宫，但也算不得高父后一家人心，不逍遥一丝雨。开天定地，不顾道爷开门见山。怎么刚起了不对，就塞不下去了？语言而不烦心，因苦告耳朵句。见色家境，泪盈盈而相牵系，生下君子句音。听见雷声隐隐，响起风巨凛凛。虽不明显思念之情，但思念之情更是妙啊！或青梅而梦相惜，问杂君子在旁啼美句，而无间隙问黄花洒于望。洒于望。不要念，我要自己看。是也下，是君在旁，何算君心？守护罗帕，好，真是好本章啊！念下去，念下去，更好的话在后头呢。不念了，实在是念不下去了。夫人念夫，怎么念得哭起来了啊？该死的本章怎么可以写得这样动人啊？我就是随手也写，可也不当心，就写的是刺痛人了你终究不是女生，不是那陈王儿啊！怎么一写出来就比陈王儿还陈王儿，比女生还女生你快，又不懂了吧？这就叫官场情长，一模一样。像我司马相之，也曾做官爬官，得宠失宠，这起起落落，分分合合，各种滋味都在其中啊！
自己的文灵儿依附在了那孙阿娇身上，也懂这公见皇上了。这公嘛，是又不是，不是又是，总之虚虚实实，实实虚虚呀。说来说去，我看你还是呻吟而不肯呻吟呐。呻吟，呻吟。唉，不色了，不色了。夫人，与我沏杯茶来。啊，好吧，念你今日写了一篇同生文章，新官新愿侍候你，是和什么？他轰炮啊？白鹿城，白鹿城，好，别路城也不啊。夫人说得对，这篇茶孟府哪里写的是陈王儿，分明写的是我自己呀。像我司马相子，自幼读书，经人外服，既犯虎母家生，竟犯玩花落尽。我是上不能动摇国家，下不能安抚黎民，生不能建功立业，死不能青史留名，就是这一岁该死万丈呀！也白白的浪费了啊！我不关心，不关心明媚复兴，王
从来不管是为怕没人伤心与山文生在荒野心采草，我等头顶无雨无纱帽，我穿身上无雨大红袍，我等坐下无雨说草须我要见无雨抱剑桥，对，穿，摸，走，啦，去，跑，一家人的道来生青山旁。我不能埋没众生，我不能老死山里，我要重返朝廷，我要死存才能铭记圣上啊！你在哪里？你在哪里呀？静悄悄送人来到花湖江丝路，出山营再结功啊！老爹，送我公郎君，快去！乡萨到了。好茶，好香浓的汤泡呀！郎君，这是碧螺春。碧螺春，哎呀！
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，高大明镜白八方，白八方。早是青丝莫人休，莫人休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今生空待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必有用。千金山人万福来，万福来。李白的诗何等清高，何等潇洒。不过据说李白先生年轻时也并不潇洒，欲乘风浮塞，忽遇帝王家。读书做官本来就是古代纷争士大夫的一条不归路嘛，唯有经历了，这才明白，才觉悟。从郑元和到朱内人，到司马相如，再到李白，看他们一路走来，真是蛮累蛮辛苦。既然就譬如你我平常人生吧，不也要经历了人生四季，这才多少明白了一些人生事理吗？哦，离题了，离题了！各位看官，请看李白。
来，篱笆，你来，我们滚呗！篱笆停止！什么声音？圣旨下。哦，是对圣旨啊！新君出猎，失落在军，诏令篱笆设草，而不足人意，请辞。什么？朝廷又想起我篱笆，要召我实朝为官，还何不足实意？对不起，太晚了，太晚了，篱笆这回不去了，不去了。曾经
生在千秋早经无意在其中，青山红毛飞男子，月月